有人在吗？大家好，我是雪人哦，欢迎大家来看我的频道哦。哦，如果想要聊天的，随时都可以跟我聊天，好不好？我的聊天室应该没坏啦，随时都能讲话，我都会回哦。哦，好，那现在刚维修完吗？也不能说刚维修完啦，反正就是昨天维修啦哦，因为现在已经过12点了。我们来，有些礼包都已经有更新了啦哦。这个啊，什么组合包这些啊都有更新啊。还有这个补给箱啊，补给箱我们买个1箱看看，好不好？我们看一下那个维修后运气有没有变好，好不好？维修后运气有没有变好呢？我们现在抽这个啦，这是那个签到送的，好，6抽。安安庄先生你好，看会不会挥个手啊？哎呀，送的没好货啊！你们看，全白啊，送的没好货啊！哇，哦，差一点负中。好，来，如果这四抽有运气不错，有红盘，我就再买，好不好？老规矩啊，有我才买，没有就算了。好，我们理性分析课，好不好？好，会不会挥手呢？好，没有挥手。再来哦。挥个手啊！好，很好，不挥。维修后依然很黑。再来。好，不挥。拜托挥一下，拜托拜托。好，不挥算啦，算了。好，之前我们有说到做到过嘛，对不对？如果他真的有挥，我就会买。之前都会许愿说，如果他有红盘，我就再买；抽到红变，我就再买；抽到红瓦，我就再买。今天没有，那我们就真的就不买了。好，维修后一样很黑。好，关于这个抽卡这一部分呢，就到这边，谢谢大家。